大家好，我是小胖啊，今天给大家继续带来剑会的暴力对决，观战方白驼山少主，对战方啊是最近比较火爆的一个高速骚里团队啊，对战方在最近两天的剑会啊是赢了曲阜、紫禁城、真宝阁啊各种高端服务器啊这么一个高速骚里比较火爆啊，那咱们看一下这两个团队谁能拿下这场比赛。那双方都是双凌波、意识陀、化身加地府的组合，那观众方这边就是一个传统三物理的方式啊，走的就是一个暴力输出路线，所以他不抢速度，而对战方走的是那种高速路线啊，可以看到对战方是拿到的一个一到四速，就一个狮驼是一个常规狮驼啊，两个凌波也是变着大花卡，速度超快的，前排一波夜罗刹就是为了点杀，开场第一回合直接点杀观战方的白驼山少主，对面一把风阵也是大克观战方鸟阵 10%、观战方鸟阵跟没开一样、开了个鸟阵人家拿到一道四图、所以阵法方面被对面大克不说，人家速度还拿得比较的及时、对面也就是一个狮驼是一个常规狮驼、全场时速归元大圣惊涛怒，看一下对战方这一波下来以后还能剩下几个夜罗刹吧，狮驼这边也是用的普通音阶啊，因为知道自己速度慢嘛，也没敢用这个疯狂音阶啊，疯狂音阶对气血要求比较的高啊，一把大象来控制一下观战方的凌波尘，对面是神用了两个夜罗刹，那下一波对战方还是有一个相对还不错的点杀的能力、虽然对战方是一个高速的三物理，但是由于白驼山少主他们团队也没什么抗性啊，这三国队抗性比较低嘛、所以说两个凌波打过来也是有点疼的啊。第二回合对面一把破血又把观战方另外一个凌波城拿下，还有三个夜罗刹对准了观战方的狮驼，打出163，这应该是随机到的，可能对战方三个夜罗刹瞄准的都是观战方这个小阳光，有这个可能性。起护眼伞，起纸人啊，硬扛。那观战方前排这一波宝宝，那就是高连高攻林中鸟了，所以对战方也是起了一个9番7连。小死亡，现在三公队越来越卷了，除了有那个莫欺少年穷啊，还出现了对面这一波这种高速三公里，再加上观战方的白河山少主啊，这几个三公队还有那个闰土啊，闰土他们团队啊，都是可以最起码在剑会和华山这个层面可以叫板豪门的啊一些三公里团队。鸟阵被大克了以后啊，观战方狮驼的伤害也是啊，鸟阵本身没有输出位，被大克了以后那就更难受了。带走嗜血追击，还有一下林中鸟，这9番7连啊，太克这一波宝宝了。慈心吸走，凌波可以站起来。没有的夜罗刹，对战方的点杀能力肯定也是受到一定的影响的啊。那对面继续9番7连，有了鬼眼以后，也可以及时把观战方前盘这一波宝宝处理掉。段月是，观战方也要点杀了。但话又说回来啊，对战方人家是有慈航的条件，
由于关亮峰刚才那个凌波少主的话是比自己的弟子速度快啊，所以说是人先死的啊，小死亡是后挂的，挂到了对面化身寺的一个身上，这速度匹配的也有点不太舒服啊，要不说他纯粹就是一个不抢速度的三公队啊，走的就是一个暴力路线。这下就比较尴尬了，鸟阵被打克了以后速度也没有啊，然后暴力也没有，从数据体现出来是没有对战方的输出高的啊。笑里藏刀再给下地府，那个宝宝清掉以后，关亮峰的凌波城也是比自己的地府速度要慢了，刚才快了那么一下，反而导致了这把点杀很难受啊！人死了，没中小死亡。那这波下来，关亮峰三人倒地，幻阳术再拉起一个凌波啊！关亮峰赶紧出一些隐身宝宝来跟对面打实战。当然，对战方人家已经是有鬼眼了，有鬼眼了。虚弥秒过来也比较的疼啊！一般三五里的话也不会带法防灵式的。除了那个末期少年穷啊，末期少年穷他们那个化身和地府是带了一部分的法防灵式啊，平时我看他们的就豪门的那些虚弥打过去也是数据不是太高吧，可能我怀疑是带了一部分法防灵式啊。对面小死亡继续来点，没挂住啊，换虚弥化身四被秒死，化身寺身上还有八回合的小死亡，这个小死亡吸了两个嘛啊，吸了两个凌波城的小死，没了化身寺，关亮峰这怎么玩？就是靠隐身玩实战，慈航你是别想了，你一个武术的地府想慈航有点天荒夜谭的意思。地府也没了，稍后再给虚弥打上一波鬼眼，鬼锁拉起来打实战，神佑再换，就得是鬼锁，别的没有用。被锤倒有点费九转啊，当然一般三公队他们的九转带的也会比较的多啊，因为倒地是一个常态。金涛怒再清，再飞一个虚弥，3800、3500163，好难过呀，关亮峰。我还比较期待关亮峰能跟那个末期少年熊啊，因为末期少年熊那个也是一个不抢速度，纯粹走的是一个暴力路线的三公队啊，来一把平阵打平阵，那就太香了。再出163，对面的小锁呢？那鬼眼肯定还是得打，直接开无间了啊！不跟你玩实战了，你没有化身四，人家直接开无间。剩下两个宝宝，孩子帮忙大鬼眼过去防攻，再清这些。隐身，剩下最后一个，看这个样子，关亮峰是要走远了。转圈圈，拉起地府，还阳术，再拉起师徒，师徒这边先飞，飞完再出宝宝。带走一个凌波，
再带走一个凌波，还能再带走狮驼吗？打到孩子了，那还打不到狮驼，而且狮驼的163都没怎么触发，因为他速度慢嘛，就没怎么挨打，163也就没怎么触发。对战方人拉凌波，凌波换须弥，换个孩子，解防御了啊！因为他没有可拉的人了啊！这孩子刚出来，直接被锤了9800，感觉打到现在没什么机会啊！再神一个，继续出孩子，29000加了战敌的，加了战敌，换两方应该是没机会了。这根本打不了，对面这须弥也猛了，这孩子连神三次，对面直接换李婷啊，不跟你嘻嘻哈哈的欢迎叔。你看现在啊，三国队卷的都不行了啊，三国队都搞李婷了，而且这种高速的三国队的话比较适合一个李婷的发展啊，因为他们速度快可以加战敌嘛，而且李婷的速度也可以调的稍微快一些。你像关张峰这种三公队，他速度慢的话，他地听相应的速度也得慢点，不然你战敌加不上。结束了，拜拜。